好吧，联合报还集叫做搜寻头号战犯啊，就是现在在找到底啊谁啊，民进党就在找哈找战犯啊。然后呢，卫福部的次长吕建德说呢，剿匪也不是一次就成功的所以呢，这个你是卫福部次长政务官呢，你在讲什么？那些是匪啊，罢免他们是剿啊，没成功怎样还要再罢一次啊，726不成823要再来啊所以呢。然后他的说法也没有错也没有说我承认我不对了，试验感谢批评与指教，就根本不接受你们的讲法。然后卫福部长也帮他 cover， 帮他的护航，说都是为国家好，这叫什么叫为国家好？你告诉我这句话对国家有什么好？这是话对国家不好，造成社会的对立与分裂，好什么好？黄国昌说这还是人吗？这在台湾根本不讲这些东西。如果在西方，不要在西方，在日本都得下台。容忍政务官这样讲吗？怎么可能呢？你这个素质太差了吧？然后呢？所以原来赖清德对啊，上有好者，下必有神者。因为赖清德说你们是杂质啊，你们既然是杂质，我慎言讲得更严重就是匪嘛。所以民进党说绿营傲慢嘛，政务官发言令人心寒，那又怎样呢？那他就是那脸书。他改了5次，卫福部长说出发点是为国家好，你在讲什么鬼话？你这是为国家好吗？哪一点为国家好？把他们罢掉就是为国家好，就这个意思，是不是？所以呢，几百万不赞成罢免都是不为国家好。大罢免挫败，所以行政院是不是要改组？民进党里面也点名4个人了卫福部长邱泰源、经济部长郭志辉、国发会主委刘进清。说还有这个是教育部长叶秉成说这个呢害了民进党那另外呢，邱泰源说他不提我要走，他说我过去1年努力，社会有目共睹，我做得这么好，你们叫我走，什么意思那另外呢，现在说林右昌变成祭旗那赖清德跟卓荣泰体制稳如泰山，因为卓荣泰都听赖清德的嘛。那林右这个我昨天就讲，这个逻辑不通啊。今天民进党说这跟我无关。是民间团体发动，那既然如果说真的像你这样讲的，那林右昌干嘛辞呢？他不需要啊。民进党秘书长他辞什么？跟我无关呢。那如果秘书长说扛责任辞了，那主席无关吗？主席没关系啊。所以连绿营里面都有人认为说，那赖清德至少你把主席辞了，你专心国政，你国政搞一塌糊涂，你专心搞的国政，你主席不要干了吗？也不听，通通不听。看一下他的目的。是希望大家能够放下情绪。次长吕建德剿匪说惹恼在野，卫福部长邱泰源亲上火线帮缓家，但自己也被点名是该撤换的阁员之一。不管是内阁的努力，或者是卫福部团队的努力，应该社会都是有目共睹。大罢免失败，绿营派系逼宫声浪扩大，传出第2波大罢免后，8月底9月初内阁要总辞大改组，总统府副秘书长潘孟安和高雄市长陈其迈都是入阁选项。子弹一定会飞一段时间，甚至不止子弹，可能会有人拿着大炮出来乱轰，那我们都要稳住。执政团队要的是沉着应变。前一天，永延会的议员李宇翔炮打党内后，永延会发声明强调，全体党公职应共同检讨面对。永延会会力挺总统和行政团队。政国会核心成员外交部长林佳龙同一晚也召集开会，定调用赖挺卓。在726之后，也已经由前秘书长林右昌担起相关的政治责任。那理应如此，也是民进党的惯例，应该让政务跟党务可以没有挂碍。但绿营高层分析，大罢免失败3原因，除了府院，还有关税、柯文哲案和普发现金。另一个战犯就是党团总召柯建铭，有赖西立委挑明要他顾全大局。因为柯建铭领导党团运作和府院步调不一致，不止大法官人事案有人跑票，普发现金1万也传出有府院党排富版本，被柯建铭强硬否决。昨天总召已经出来澄清了。没有就是没有，这段时间可能鬼故事会很多啦。大罢免大失败之后，绿营大内部免不了大检讨。其实像卫福部次长吕建德这种剿匪论不能轻轻放过他。我觉得他应该要辞职。这不是说他把文删掉，然后一个道歉，然后谢谢他没道歉现在各方的指教，这样就没事了。
那当然他有这样的剿匪论的次长，是因为什么？你刚才讲的对，是因为总统要清除这些杂质，要洗涤人心，所以才有这个30几个、26个先来的一种大罢免。这大罢免的共同罪名就是亲中卖台嘛。那亲中卖台本身不是匪哦，这个剿匪这本身是共匪了，又提升一级了，这个是很严重的论点啊。这政务次长竟然可以指责被罢免的委员是匪，这个好像现在国民党跟民众党赢了以后就觉得啊，轻下来，我也觉得他为什么这样轻易放过啊？我觉得很奇怪，这个不下台我跟你讲我就跟你拼到底。这个是很严重的事情，让以后没有人敢这样做嘛？不是你们但他们也许这样留着去继续耍宝。有脑筋里头有这种念头的人，可以站在那么高的位置，次长级的，那他平时没有做没有讲，他平时在干嘛？这个就是民进党政府就是有这样思维的人一定很多，因为没有这样的思维的人，他做不了官，做不了那个官，因为这个是叫做赖清德路线的附随者嘛，就随附的官员，所以这个要严重处理但是因为这个大败以后，因为是忽然之间大败，所以也都是在预期之外，所以第一时间点各方，尤其是这个民进党跟这些罢团的反应是蛮有趣的，因为这个是跟嫌犯在警察局这个被这个招供的时候，第一轮的讲话是真的郑重出供第二轮、第3轮呢，都经过思考以后，就是再重新就是说站在我自己的立场、我的好处、我的未来、我的罪行，他会再重新调整了。但第一次的供词是蛮有趣的，而且第一次供词是看这个人的个性，还有看这个人有多卑鄙，还有看这个人做处理危机的时候，他要掩护自己到什么可耻的程度。你看这个像吴思瑶就张着一副笑脸，从头到尾就笑，然后呢就放轻松，然后就当做这个演得比高教育还好。不是他们讲嘛，笑骂由人嘛。对，随便你们笑骂都可以。但是你看林右昌这个做官的，他在第一时间人家问他说那你要不要辞职？他说你怎么会问这个问题？就是你怎么能够问这个问题？我连想都还不要想，因为这个去留不是在我一定要看上级，所以第2天他一定派人去问，或者上面也有交代，说就让他走了。只要这个赖清德使个脸色，说就这样走吧，他就马上知道了。OK， 我知道了，所以他就辞职了。这是林右昌的讲法。那个老道，那曹新成更有趣了。曹新成讲的那种就大义凛然下山杀妖女杀不成的话，老道跑掉了，好像没事，要跑就跑，这更奇怪。这种人就是卑鄙，有功要抢着占这失败了，第一个跑，还有那些那个八炯这些这些都是。这很难看了，就输了以后很难看。所以我讲说，插一句话，这是大半像个照妖镜，就很难看。那你看民进党里头现在在检讨，又分成好几派两大派再分成4小派首先有一派就说，都是你们把它搞坏了，你们就说自己人中找敌人，而且妖魔化他们，结果到了最后。中间选民看不过去了，我常跟最后几天，我常跟他们舌战因为这个在北捷的门口市场的门口，是跟他吵架，很多人都因为他坐捷运会碰到，对，但是这些人，我告诉你，那个小新这些人其实都是这个政坛里面都是生手他们不太懂他们几乎不认识我，你知道吗？对啊，他们几乎都没有人认识我，就包围过来然后要请你罢免徐小新。我徐小新，你可以不喜欢他，你可以不要选他当媳妇，但是他有可恶到，你非罢免他，他有可恶到，你这么气他吗？
讲不出来。也有那个罢免团体发那个文宣品给我，说请你帮忙罢免徐巧芯。不认识你，发给你。对啊，对啊。我跟你讲，所以他们其实不晓得，而且很多人真的认为台湾很危急。对，这个跟我60年前的感受完全一样。但是时共境迁是不一样啊。我们当年采用的方法，甚至有人要去谋杀蒋经国。有啊，已经有了。到美国不是被政治裁了吗？那现在这个情况，你们的做法反而是使台湾的情况更糟糕，而自己不晓得。那他为什么会这样做呢？其实你有的时候想一想，也蛮可怜的，因为他们相信了，他中毒了，他们认为这是妖女。你看，越看越可恶，甚至把那个王宏伟打扮成女匪干，像个军服。但是我觉得王宏伟，我刚才一天告诉他，你也上当了，因为你最后2天在那个卡车上的广告啊，把自己涂成黑的，就是哀君啊，就求救哈。我觉得你不要讲啊，我一时看王宏伟这个，我是说这个是谁的广告？原来是王宏伟自己的广告，所以这些他现在分成一大派，怪这些人，一大派还是很捧他们。要感谢他们的付出啊，感谢他们1年多来的委屈啊，跟努力啊，将来还是要靠你们啊。虽然失败，没有所谓失败，因为在台湾的宪政民主的路上，你们留下了不可磨灭的痕迹。这伟大啊！这是这个一派，还有一派呢，就是慢慢的来说我们总要检讨自己嘛。那检讨自己又分成2派了，一个就说我们真的不好，一个讲来说。还可以嘛，还可以原谅这个又看你是这个也是看个性，还看看你是当权派还是非当权派。那处理的方法都不一样啊。有人有良心，有人真的没良心啊。有人真的很可耻，有的人很可恶啊。所以我高嘉瑜就是念念不忘，不能忘掉政坛这条路。我跟你讲，政坛这条路其实是很难走的，但是都是美女在走。你看林珍瑜啊也在走，高嘉瑜都是美女这个巧芯也是啊。但是这条路是很辛苦的，因为这条路你没有办法讲实话，你知道，你讲实话你就完了讲实话你就一辈子觉得真的是我怎么这样呢？我怎么变成这样的人呢？对不对？妖女还是一样啊，妖女都是有美女才能变妖女，你要这个安慰自己。不过基本上老沈刚刚讲，我昨天也讲了，真的那些罢免的那些有些是志工嘛对对，我觉得我看了也蛮钦佩他们的，真的刮风下雨那么大太阳，就孟凯那时候在哪里在办了一个办了一个活动，淡水办活动，门口就站了几个嘛，我车子停好，我走进去，他们就举个牌就问我说，你为什么要这个帮助洪孟凯？你反共吗？你反共吗？我说我反共他就说那为什么陆配你要赞成6年改4年？他们就用这个，他就抓住这一点，就说你亲共，因为陆配原来是6年才能拿身份证是吧？现在说他们是要改4年嘛，是不是这样？然后就6年改4，那民进党训练他们也很简单，就是这样子。所以你看这些人就不反共，为什么？因为他们主张把6年改4年，这些人都是共产党，他就这么简单，那些人就相信了。哇，那大太阳那么外面那么晒。我进去的时候，我出来的时候，他还在那里还举着牌，所以就说，因为真的台湾很多人他是怕共产党把台湾拿去。不是，下面还有后续的，我告诉你。然后就来了一个，就是年纪还蛮大的深蓝的，他就说：“沈大佬，不要跟他计较，拿钱的嘛。”我说你有证据他拿钱吗？我说你没有证据他拿钱，你也不要讲他拿钱，对不对？所以这个就变成没有是非，社会变成这个样子不，他有没有拿钱不知道了。有人说他们拿月薪了，对那但你没有证据，你就不要讲嘛。那基本上我的意思就是说，他们因为很多人是担心共产党把台湾拿去，他们很怕，他们真的很怕，所以呢就觉得你们不够反共，觉得民进党比较反，所以呢你不反你就是亲。就是亲中，那亲中结果就是卖台。他们很简单，那个逻辑是非常简单的，就这样认为了，然后哇，他们就想到说，为了台湾的前途，为了台湾被共产党拿掉，拼命了，拼命了，拼命了，所以怎么办呢？这是民进党洗脑在这方面是成功的。休息一下再回来。国民党是有责。好，因为这是726大罢免呢，民进党全线崩溃，25-0，加上
高虹安哦，所以呢，李宇翔说要赖清德持续当主席，但是呢，郑国会、永援会都相继挺赖佐体制，做得太好了，太棒了，怎么可以辞呢？继续干哦。那当然，李宇翔为什么他是为林右昌抱屈？他说怎么会林右昌辞呢？是赖清德应该辞党主席啊！哦，记得吗？柯建铭说1月13号选完，去年1月15号，柯建铭、赖清德、周荣泰就开始讨论怎么搞大罢免了，然后才搞了个民间团体出来在那边当马前卒，做先锋。所以当然赖清德，而且在中常会305之内下令啊，公职通通要出来，这不是他干的吗？还要什么团结10讲啊，哦等等，不是赖清德自己想出来的吗？所以怎么会是林右昌呢？应该是赖清德啊。不过他这个脸书一发后，赶快把它消了哦，一定遇到很大的压力。民进党有派系的要角也说了，要反省啊，不反省才叫大失败哦。而且说你赖清德现在这些什么抗中保台的论述已经没有办法吸引年轻人了。吕秀莲说人是要改组了哦。那吴思瑶说呢，可以在立法院练习合作了哦，跟在野党合作练习啦哦。那不反省要大失败了哈。黄国昌说，民进党的责任岂只是高阶党工辞就可以解决的吗？林右昌，请问一下，你们这解决，你搞得劳师动众、劳民伤财，把大家累死了。像我这种既无官职也无党职，我只是因为一口气什么这个忍不下来，都累死了，跑来跑去，哦，这边跑这边，跑那边，跑那边，跑那边，淋得满身大雨，淋得稀里哗啦这样淋哦。这啊，你们把那么候选人不用讲了，我每次看这我觉得好可怜，他刚选完，这到底怎么回事？怎么又要再搞一次呢？而且选举还有对手哦，我跟他在这个竞争，罢免没有对手啊，你跟谁对了？除了齐小青，因为他的对手曹新成还算有点知名度，其他根本不知道是谁啊。那些罢免团体带头也不知道是谁啊。你跟他吵架，而且奇怪，我跟你吵什么东西呢？哦，你就看那个时候，他们不是你们那个电视中选会办那个电视讲话，你把曹新电的他们有媒体说趴在地上，很多你不那些不知道他们在讲些什么，真的不知道他们出来讲些什么东西啊。哦，所以呢，你把社会搞这么乱，搞这么分裂，然后呢，放着这个国家的重要事情不去搞，哦，就是林右昌请辞就解决了，这事就解决了，哦。那另外呢，也有媒体是说啊，柯建铭呢，柯建铭都不要处理了，柯建铭在讲些什么？在立法院之所以常常预算不能协调，常常法案不能协调，你根本不要协调嘛。你一发言就动辄1个钟头，你哪有你故意把它搞烂，然后把责任推到在野党身上嘛？不是这样子吗？以前有这样子干吗？哦，所以呢，这个有啊，我们看这个尤英龙哦，他说他跟柯建铭是30年老朋友，他说老柯应该辞总召，连不分区立委都要辞掉，不应该再继续那边祸害民进党了。我们看一下。726大罢免破功，以0-25被完封，这震撼弹持续撼动民进党。执政党就是要承担，挑战失败就是失败，这都没有借口，都没有理由。论述一改日前赖总统发文切割罢团的说法，民进党秘书长林右昌28号一早更发文宣布请辞，直接表示罢免结果不如人意，民进党身为执政党责无旁贷，有任何需要检讨的地方，自当承担一切责任。昨天已经当面向赖主席请辞。之后会有打算辞职，自己的政治路吗？跟投票前的受访态度180度大转变，这是否跟总统27号在官邸召集府院党决策高层会谈讨论重整步调有关系？萧副总统周日傍晚也发文，民主最大，好多需要审视、检讨、调整的地方。只是民进党新北议员李宇翔周一下午发文，禁止身兼党主席的赖总统应该辞职，展现专心治国的态度，更认为卓内阁等应立即总辞改组，柯建铭不适合再继续担任总召，还说这些话很刺耳。但民进党如果失去大鸣大放、海纳百川的 DNA， 最终将持续失去民心。可是发出文后1个小时已删文。赖总统上任以来，第一个对郑文灿市长与树摊已经让大家相当的惊吓。
接着针对柯文哲。前副总统吕秀莲开直播帮抓漏，学者小笠原欣幸更说，太阳花学运以来持续10年的民进党优势时代已结束，信心高举抗中保台路线，在这次遭否定。无论是抓战犯或确实检讨，民进党党内这茶壶里的风暴才刚刚开始。赖佳宇。其实这一次726的这个结果当然是人民的决定。那对民进党来讲，我们内部检讨的声音不会比外界还要小。其实这几天大家看到，不管是网络Threads 或是媒体确实是有很多大鸣大放的声音。那这也代表说，民进党有在检讨跟反省到底路线上的检讨，或者是这1年多来人民想期待的是什么？那我们该做的是什么？我相信在这一次之后，如果真的能够有一番这个反省，或者是能够让社会更能够去趋向理性、尊重、理解、包容，这些都是大家所期待，也是民进党未来要走的路。尤其是刚刚讲的内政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我相信这也是多数沉默的选民，或者是这一次出来投票的选民，他们希望民进党未来能够更专注的议题。那台湾民主可贵的地方就是例如说高雄市长韩国瑜，他可以在这么绿的地方选上市长，同样的民众如果不满意，也同样会把你罢免。所以对于民进党来讲，这一次当然是一个很大的挫折无论如何，这1年多来社会也有很多的纷纷扰扰，但是在这一次之后，如果真的能够反省检讨，让社会趋近于更多能够跟在野党合作沟通，那大家以台湾利益为出发点的政策能够更让民众理解说这些民进党是可以跟大家合作的，我相信对未来的台湾都是一件好事。我觉得高嘉瑜啦喳喳讲了一大堆啊，还是没有东西。新兴百货还是没有你的份啊。不用新兴百货要怎么样才有东西啊？你叫他们要怎么样？我跟你讲，还是要回到理论啊，回到基础。因为我们这次的大罢免其实就是一种变形的，严觉安教授讲说是一个曲径的弯路啦哈的解散国会啊。那你解散国会，为什么你要走这么弯路呢？他讨了便宜，就是解散对手，不解散自己人，自己人一个都不要解散，太奇怪了。还有第二个人，你解散国会通常要付这个代价，要平衡啊。所以你解散国会，总理要下来啊，首相要下来啊，对不对？而且全部重选嘛。而且何况你这个解散国会改选的结果，一席都没有打败啊，所以这个责任蛮重的。那我已经讲到这个，那到底谁要负责？这个很简单的嘛，就是我跟你讲，真的要负责的是总统，但是我们的制度动不了他。所以呢，因为他是也兼主席嘛，所以林右昌就是替主席辞职，就到此。主席可以下啊。那其他呢？我觉得理论上讲，这个中泰也要辞职啊，因为这是阁揆嘛，这是首相嘛，这其实也动不了他，因为这不关他的事嘛，他只是点纵容，他也没使不上力，跟他也没有关系。所以我们这个制度是奇怪的，所以民进党要深刻晓得说这件事情。到底什么地方错到什么程度？我那个最后一天开票投票的前一天，我在本节目礼拜5，我是讲这个历史会记下这个事情的，当然会，而且这个历史记下来是通通是污点的，你在历史是留名的，所以呢，你要检讨不检讨？你检讨彻底的，好自己改一改还勉强还是污名还在，你不检讨真的是太可笑了嘛。我也讲了，我说这次的这个在中华民国的民主史上留下了最不堪、最丑陋的一页。那3个啦，你就问我说谁是最主要的要负责？赖清德嘛，柯建铭嘛，曹兴诚嘛，这3个才是主要的。休息再回来。好，卢秀燕台中市长那选后我看他发表的时候，感谢民众党，谢谢黄国昌然后他没有讲太多话那呢，突然网络上就说呢，台中这个预算有剩，所以呢发1万块不够，要发4万块。台中人很在乎钱的，台中哪有4万块可以发呢？这个王义川讲的，市政府就澄清假讯息是假讯息。王义川说台中人很在乎钱所以呢，726以后呢，1万块哪够？台中人非常在意钱
那就传出来说要发4万啊。那另外呢，这个又说除了台中，桃园也是这样，因为他们税基剩余很高，所以可普发4万。所以呢，民进党之后回力标又急又快，你看打到他们自己的吴思瑶讲的回力标打回来啦那另外呢，到底因为现在还有个823呢，之前726的时候呢传出来就是民进党呢要复议不肯发，那本来又要复议，现在说呢传出来说他不提复议，但行政院没有证实，说呢你再提复议，你823还是要这个大出血那大流血到底怎么样？我们看一下。每人普发现金4万的字样搭配台中市长卢秀燕的照片，这张图卡在网络上引起轩然大波。不止这张，还有这一款，国民党籍首长执政县市统统列出来，超征的税收金额以及换算后每位市民可以领多少钱的字样，似乎在暗示要罚钱了。虽然当中有些数字似乎算错，但其实连图卡本身都是假消息。所以有好多人来问市政府，那也造成我们第一线公务同仁他们本身很大的困扰所以我们必须要澄清也必须要制止。市府电话被打爆，市长卢秀燕也出来澄清没这回事，在28号时也向市警局报案。院长不发现金，张院决定不复议了吗？如今要不要发1万元，恐怕卓荣泰内心是天人交战，毕竟先前态度强硬，但大罢免失利后，823下一站战场都在都会区，如果不复议、提市县或者不编预算，似乎也成为政院的选项之一。你说你要去提市县，你凭什么去提市县呢？如果普发现金1万元，你要去提市县，那请问一下，当年苏贞昌普发现金6000元，是不是违宪呢？甚至直接不编特别预算，就是意思说行政院要直接违法。那这就是属于政策的倡议，绝对不是造谣。而且卢市长也大力的支持，既然中央超征，就一定要普发1万的政策。结果回到了台中市政府施政，为什么我们台中市民不能同等要求？图卡来源传来传去，已经难考证，究竟最初是为了倡议、为了搞笑，还是别有用心，都淹没在多方说辞下。现在目前台中市已经出来，跟大家澄清。那我先跟观众朋友看一下，好多图而且很多人都收到了，看完也好高兴，对不对？还当这个是什么悟空吗？4万。我先跟观众朋友说一下台中有286万人。好，那台中假设超征120亿，可以发给120万人，一个人1万块。他现在讲4万嘛，可是台中是286万人，所以就算有超征120亿，而且通通发钱，一个人才发4000呐，怎么会是4万？都没有人讨论这个问题嘛？数学不及格了。不是怎么会？所以嘛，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台中市府讲说，我们现在是台中市政府新闻稿说，我们收支短差136亿，结果你跟我讲我多了120亿。好，所以台中市府有2个错嘛，你算错，而且我们有多120亿，这个都可受公平的。第二个，桃园也说要发因为他4都都把它算起来，讲完你发钱什么，现在就是这样了那桃园讲说，对不起，我们是多9亿，不是34，所以这些数字都是错的。第二个。刚刚我们有看到有这个议员在讲说倡议，我觉得倡议可以，就比如说，如果台中有超征的话，我是不是建议台中市政府除了中央发以外，台中市政府发？那你就要把数字讲清楚。倡议可以，但你已经直接做这个图，再看一次，你已经做图告诉人家，其实我跟你讲，我们公众人物都会。刚刚我也看到有一个人随便弄了一个图，说我在骂韩国瑜，我刚很生气，就说我要去告他，就是这样。就网络上面出现很多莫名其妙的图，如果不是基于事实的。是确实需要澄清。台中市府说要告，或者说涉违法什么的，我看到很多网友在那边生气说，不能讲吗？可以讲。如果你是讲我今天身为一个议员，或是我一个公众人物，我是一个 YouTuber， 我倡议，我建议卢市长可以发钱 ，OK 的。但你不能讲说台中市已经宣布要发钱了，这个就是一个网络的一个错假讯息。在大罢免大失败之后，今天沈大佬在这边是医生，在医生面前班门弄斧了止血、清创、上药，止血就是要认错或是道歉，我们失败，你要认你失败嘛，不认失败不行，然后要道歉。第二个就是清创，就是要把伤口旁边的肉一根是稀吧，你必须要把它清掉才把它上药，改组或者是把一些不适任的官员换下来就是。但现在看起来，因为这次的状况是726一次投票，823还有一次投票，可能不想要分2次处理，我相信阁员一定会换。院长会不会换不知道。那刚刚前面有一段在讲郑国会有没有？因为林佳龙被点名说要当行政院长，他先出来讲说我们支持，不代表不会动行政院长卓荣泰。可是我觉得动的时间可能是在823以后，然后最后
就是必须要改变先前的做法，要回应民意嘛。你要下乡去这个救灾，你要这个有关于要不要发钱，还有关税的事情要处理好，关税现在还不知道，才有可能让民心或是民意再转回来。这个我跟你讲，这个选举结果出来以后，第二天我在健身房有不少绿的朋友，他们众口一词，10个里头有9个，还有我的群组都是同年龄的一届的同学，众口一词都讲。就是那1万块，就是因为讲1万块哈，心里头感觉比较好，就没有什么大错了，就是钱嘛。那王一川这个问题更大了，你嘴巴大，一天到晚讲话，竟然讲台中市民很在乎钱。你今天晚上在节目里头一定要站起来道歉，怎么道歉？你应该说我错了，是全台湾的人都很在乎钱，这样才对啊。怎么是台中人在乎钱呢？对不对？所以你嘴巴乱讲，这句话能够饶过你吗？所以讲钱啊，而且说台中剩余有多少，桃园剩余多少，可以发多少，这搞错了。本来大都会就是收入多，剩余多。你上海市如果有剩余的话，只给上海人吗？对不对？北京只给北京人吗？台北只给台北人？当然不是啊。所以这些人脑筋都乱掉了，真的是搞得乱七八糟，连这么善良的女孩子都是妖女了。你看，不是他之所以如果说他们认为大家这么重视，就表示你经济有问题嘛，民不聊生，所以才希望拿到这1万块嘛。那为什么搞得大家把1万块看得这么？为什么把1万看这么？当然是你搞得不好嘛。你说做得好的话，大家不会这么，不是不在乎了，不会像这样。我告诉你，这是游街啊什么，我感觉最深的，反应最强的是谁？你想不到，做生意的小老百姓，对，菜市场的摊贩，对，还有开小商店的，主动跑出来，为什么？他们最清楚整个社会的景气不景气嘛，他们感受最深刻嘛。如果拿固定薪水的军公教还不见得感受那么强烈，那些直接面对消费者感受是非常强烈的啦。来，这个巧芯。其实我觉得这个谁啊，那个王一川呢，他讲的话真的是非常的失言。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确实没有人跟钱过不去。没有人跟钱过不去，所以当时我们普发现金，我们也不是没有论述的。今天为什么要普发现金？第一是每年有税捐超征，第二是因应川普现在的关税战。你现在我们都还不知道现在税率会是多少，然后呢会有多少的市井小民会受到冲击，所以呢我们先规划这个普发1万块，让大家到时候有这个冲击的时候能够渡过难关。另外是台电要涨电价，对，再来是台电要涨电价嘛。那如果说我们不希望去在这个黑洞里面，然后拨了1000亿又1000亿，拨了3000亿进去，就涨了4次电价。那当然，我们也要把这个回馈给还税于民嘛，是这样子的一个政策的氛围。好，所以说它不是说每一个县市，那我要发。其实每一个县市你要提案也可以，就是说呢，县市议员当然也可以有这个提案权。然后呢，你可以提案说，我们认为因为什么原因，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发多少钱，然后把这个数额能够算出来，这个我也不反对啊。但你现在要故意去把我们希望说有这个关税战，所以要因应的这个普发现金1万块，转到变成说，那每一个地方政府你们都有多钱啊？那是不是要发给每一个人，这样才公平？我觉得这个论述是说服不了大家的，而且这个论述是会变成是说让大家又觉得怎么又来输不起了？好，这不是大恶霸才刚结束，然后我们应该要回到平静的日子吗？怎么又来了？所以我要再讲一次，这是沈伯洋昨天。他晚上还在发文，我觉得呢，最应该下台的、最应该负责是沈伯洋。他现在他做黑熊学院的这个发起人嘛，然后他们在卖防灾包嘛，然后他们又在做什么防卫韧性嘛，结果现在南部的天灾没有看他们做任何一件事情，他在干嘛？他说他昨天还在仔细研究数据跟催票率，然后有所斩获。然后他说什么呢？他说。原因是因为他们的图做得太慢，做得太少了。为什么不是我们自己民进党先做出来？到现在已经结束，还在鼓励大家做图。结果他说这要做图，对不对？今天一早开始到处都是图，我就打开网站上到处都是图，真的。刚伟汉哥秀给大家那天那些图有没有假的？那些什么卢秀燕那个，前几天没有那么多的，今天突然跑出来，他讲完之后马上跑出来了。所以我想要告诉大家的事情是说，大恶霸第一轮结束了，可不可以让大家民众回到一个真实的，然后呢好好的，不要这么对立跟分化的生活，拜
拜托，可不可以不要再叫大家去做图了，好不好？而且老沈，你现在生女朋友脑筋也是有点问题。如果真的1万块这么重要，民进党干嘛阻挡呢？根本不应该阻挡啊！你都不阻挡，这个功劳就不会是在野党了嘛。另外加码也可以嘛，1万哪够啊？12000，功劳就是民进党的，他又不给，还要阻挡，还怪人家，你是想些什么？续号再回来。现在好，现在第2波，哎呀，823第2波还有哈，那国民党团说要用任务编组，让7个国民党委员不单兵作战啊，因为呢，你如果在第1波之前都过了，因为那是整体气势，跑到第2波哈，那现在就是有一个新北罗明才啊，一个新竹林思敏，2个这个南投啊尤浩跟马文君，3个台中啊。严宽恒这个江启臣跟杨琼英这有7个，所以呢，他们就蛮孤单的现在嘛，所以呢，不让他们孤单那江启臣呢，立法院副院长是首当其冲了，他说相信台湾人民有智慧那另外呢，因为他那天的麻烦是他跟核3的公投要不要延摆在一起，所以我早就说这个有大问题。赞成不同意的，同意不同意会有问题的，这要宣导又很麻烦所以呢，这个因为那是民众党的案子啦，所以朱立伦说国民党要支持为什么你看罢免案的选票，某人对不对？不同意罢免，同意罢免要写不同意，对不对？但这边呢，这个公投，你到底同不同意核3延役呢？你可能要盖同意，所以这边是不同意，这边是同意。我告诉你，光当时这个不同意已经搞死人了。哎呀，很多人搞不清楚我接下来怎么投啊，所以他们在宣传说你投那个字多的这1、2、3这5个字，右边字多，这4个字投字多的，很多人都搞不清楚啊。而且民进党很坏，他们有些那个人民团体还是民进党，他们就做出那种骗人的宣传，就说你支持徐巧芯就要同意嘛，对，要同意他。他不要讲罢免，你支持就同意就对了嘛。哎，当然有一个道理啊。我支持他，我干嘛不同意呢？没想到后面是罢免，所以现在核3搞到一起了，所以到时候要怎么去宣传伤透脑筋了好吧？这个张启海说呢，这个案子并不是政党对决啦，这主要是一个能源政策、公共政策，本来也就是一个公共政策，那民进党非要把它搞成政党对决，我们看一下。虽然此刻在野聚焦反罢免民众党，仍趁周末在嘉义、彰化等多个县市举办说明会，因为823除了7件罢免案，还有全国性的重启核3公投案。那只要核3可以这个延役的话，1年至少可以有300多亿的钱回来，所以不止不用上电价，可以降电价。我们在公投之前会办满100场的说明会。对于公投案信心满满，但要通过重启核3，除了有效同意票要多于不同意票同意票，还得超过投票权人总额1/4才能通过。若以2024年大选的选举人数推算，得获得超过488万票才能跨越门槛，而且除此之外还有这个难关。现在有碰到一个小问题，就是有几个地方说是有7个国民党立委被罢免，他2张票，有一张是我们要同意这个核3延役，他这边是不同意这个罢免，有几个人是有来表示有些困扰。因为有2张票的命题来看，重启核3公投对在党来说要鼓吹同意，7件立委罢免案则要推出不同意，如何向支持者说明相对费力。但28号下午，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也召集党务主管定调823这战寸土不让。对于民众党发起的重启核3公投案，国民党全力支持，并肩作战，蓝白紧密合作。但回顾2018以核养绿公投已超过589万通过，最终行政院也未落实，终成一场空。即便因为大罢免的关系起步比较晚，但经历726的大胜利，现在蓝白两党要来一个乘胜追击。赵宇，走过吗？赵宇。觉得很多公共议题，当然我们是可以透过讨论的方式。那过去1年多，我想这个社会的氛围确实也是非常的对立，所以不管是罢免或者是公投的议题，蓝绿都有各自出招的地方。但是经过这一次，或者是在823之后，我相信社会还是希望能够慢慢的缝合，回到理性对话的一个空间。那对于总统来讲，对于行政院来讲，执政的过程总是会遇到很多的困难。那在立法院里面，如果没有
有一个可以沟通协调的一个方式的话，那总是很多的政策也是窒碍难行。那尤其是能源的政策，一直以来对民进党来讲，2025非核家园就是我们主打的一个目标，现在已经达到了这个目标。那核电的选项也是现在大家觉得说，在现在的台湾，当我们的用电的需求越来越高的时候，是不是能够作为一个新的选项？我觉得这些都是可以讨论，但是需要有这样子的一个社会氛围，让大家愿意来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抛开我们所有的意识形态跟对立，真的以台湾的优先为这个利益的方式去做这个理性的讨论。那当然，这次的公投最后的结果，我相信也是一个民意的选项，但是它有没有经过社会充分的讨论跟共识，那可能又是投票之后大家又会各自的解读。但无论如何，对未来的台湾来讲，社会还是期待能够多一些理性对话的空间。郑宇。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时候823这个时候，我还是要呼吁国民党的朋友一定要记住，胜不骄，败不馁，骄兵绝对是必败，所以绝对要守护好最后一道防线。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一次726的整个大罢免的状态，民众党其实我们是竭尽了全党之力来去维护整个民主的国会的运作。同时间，大家可以看到很多人在讲说，823会不会不好宣传等等的，各位。民众党，我们已经做出了一张图片了，其实就是很简单。823有2件事情，一票护民意，一票护电力。那当然，民意我们是绝对要不同意恶意的罢免。那同时护电力，我们必须要守护我们的家园，不可能每一年1000亿在同时投入状态之下，还要重复的涨电费。所以拜托大家，8月23号务必要出门投票，一票护民意，一票护电力。我觉得民进党反应很快，动作也很快，真的不错。来，伟汉。现在目前还要再去做图，或者说用这个发钱，然后再去想说823。再去做7个立委的罢免，其实观众朋友，这7个立委为什么他们拖到第2阶，就是表示他们当时根本没有满足条件，以后还要再补件的，而且都是很资深的立法委员，比如像台中江启臣、杨琼英都很资深的立委，罗明才新北，所以大罢免已经证明台湾的民意不喜欢大罢免。那这时候民进党先前是跟公民同行，因为这个投票已经成型了，不可能取消。可是你可以不要再参与这个事情了，不是说关税吗？还有救灾，还有快办到时候要不要访美，所以完全不需要再去参与这个事情了。投票就可以投票，没有办法取消，那以后就不要再提出这样子的无差别式的大罢免就好了。如果为了要说，看可不可以把它罢掉，再来几个以后，然后造成更大的对立的话，我觉得对国家来讲不是好事。我觉得应该就民进党完全，尤其是赖总统本来就不应该参与这个罢免的过程，所以赖总统就不要再去跟823有任何关系了。孟凯7月16号不同意罢免，那时候我们就主张是让台湾恢复正常的生活，就是真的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啊，总统做总统应该做的事情，行政院长做行政院长该做的事情，好好的回归到国家治理身上啊。但是很遗憾的是，到目前为止，有任何人，譬如说像刚刚民进党代表讲是说那个谁应该负责？台湾社会应该恢复这个和谐、对立、团结等等。但我们还是要问那7月26号这一场罢免到底谁发起？有任何人应该负责吗？我自己在开票那天我就讲是说，行政院长你当时带头跟所有的部会首长下乡去讲，就直接污名化、造谣化，是说再也删除预算，完全不是事实。冻结预算也不是没有。真的不能做国家的一个事务的时候，那这难道没有任何的责任应该负吗？而且更重要的是，是不是任？其实很简单刚刚也有人提到是说有可能现在内阁改组会到823之后我只讲，如果不是任，1分钟都是多那应该要调整就要调整。譬如说，那卫福部次长讲说可以直接讲说剿匪，那你难道真有在做卫福部的事吗？经济部部长。卫福部部长以及相关的这些部长有适任吗？如果不适任，1分钟都让，没有必要拖到823。但如果适任的话，你拖到823看823的一个结果，然后再来做那个改组，你不是某种程度上也只是把他们当成是另外一个垫背嘛？所以该负责任应该负责任，该回归到正常生活应该回归到正常生活。如果没有这样的认知的话，我觉得现在的执政党都还没有认清这一次为什么人民多数是不同意罢免的。你刚讲就是6个字了，君不君，臣不臣了。是主持人，我的看法跟你相反。你说，我们这么年轻、这么精彩的未来，一颗闪亮性的这个
立法委员竟然讲出君君臣臣之父父之子，这个就没有民进党厉害了。我那小小可爱的多山的国家，那个是自立的共产党亲人。来吧，要的是一个正常的生活。是小小美丽多山都被破坏殆尽了，多山都光电板在上面，都光电板了。没有啦，我觉得是这样子，因为823的这个公投啊，那我们国民党长期对于核能的主张，我们就是支持的。所以其实像对我来讲，我们有7个立委，他们还面临被罢免的这个问题，可是像我府就没有啦。所以像我自己就已经开始要准备帮忙规划，说接下来在我